用数字画出各种不同的鸟。先写一个数字3，随后就写一个数字4，然后把身子连起来画出尾巴，把尖尖的嘴、圆圆的眼睛，还有丹顶鹤脑袋上的那一抹红画出来。最后画出翅膀和小爪爪就完事了。先写一个数字6，数字6里面画一个圆圆的眼睛，外面画一个尖尖的嘴，从上面画下来一条和脑袋连起来的斜线，画一条弧线把尾巴连上，然后左面画一个 L， 右面再反过来一个 L， 然后把羽毛一根一根的画出来，里面再画上2条波浪线，左面翅膀完事，右面翅膀也是一样，先画羽毛，然后再画2条波浪线，最后用放射性的线条把尾巴画出。随便画个3，写个加号，再认真的画个3，写个加号，然后再画个3，画个半圆的脑袋，里面画上眼睛。